在美国加州，接连几周的暴风雨袭击给当地带来重大灾害。美国总统拜登计划前往灾区视察。经历了数周暴风雨的袭击后，加州终于又恢复了平静。部分地区仍然有小雨和降雪，但整体而言，天空已经再度放晴。当地将能够开始对损坏的道路以及河堤进行修复。白宫表示，总统拜登将于周四前往中央海岸，与当地官员和急救人员会面，视察受灾地区，并评估哪些需要额外的联邦支持。目前，加州的主要道路仍然封闭。圣巴巴拉通讯负责人卡尔西巴蒂塔表示，在道路方面出现了很多的损伤，估计有10几条封闭中，有些道路甚至完全被冲走了。他也提到，这些道路都被泥土和岩石淹没，仍然需要时间才能恢复。